大家好，我是阿红。今天呢，要跟大家聊聊 ABS 防锁式刹车系统。新款的机车呢，一定要安装的是 ABS 或者是 CBS， 希望能够提升交通安全。明年必须要强制加装 ABS， 也就是防锁系统。交通部跟随欧盟脚步，2019年元旦开始要求排气量125cc 以下的新式机车必须加装 ABS 防刹车锁死系统。没错，这几天的新闻呢都疯狂的在报道 ABS 的相关新闻哦。那其中有非常多的资讯呢都有点在混淆或者是错误的，所以在这边呢会让大家再了解一下 ABS 实际上的作用哦。虽然在拍这支影片的时候 ABS 已经确定不会被强制搭载了，不过还是要让大家了解一下 ABS 实际的作用。 ABS 呢，其实它从它的中文翻译呢，你就可以大概了解到它的功能哦。它的中文名字呢是防锁死刹车系统哦。那顾名思义，它在刹车的时候呢可以防止轮胎锁死。那为什么防止轮胎锁死这么重要？我们看到很多汽机车事故影片啊，或者是一些测试影片哦，没有 ABS 的车款呢，非常容易的失控打滑。如果是后轮锁死的话呢，可能只是车子产生偏摆，但是如果是前轮锁死的话，车子会直接失去转向性。那以机车来说呢，可以说直接会摔车哦。基本上对 ABS 的看法会分成几派哦。第一派呢，就是我的技术很好，我刹车就是不会导致轮胎锁死，或者是我看 MotoGP 的比赛啊，他们的车本来就没 ABS。那第二派呢，就是婆婆妈妈那一派哦，就是我骑车就很慢，我不需要用到 ABS， 我不会紧急刹车。那还有再来第三派呢，就是认为需要 ABS 都是外界因素啊，像是路面不好啊，或者是只是路面三宝太多啊，就认为上面这些说法、啊、都没什么大问题，只是我们车子呢在外面行驶呢，就是会碰到很多的路况，就像大家说的，比赛车他们都没有 ABS 的 ，MotoGP 都没有 ABS 的，那为什么在一般道路上需要 ABS？MotoGP 的速度是最高速度，甚至可以达到300公里哦。我在路上顶多也骑个70-80、100而已啊。ABS 好像是多余的一样。但是大家都忘记一件事哦，赛道的条件呢是非常的好，他们路面品质呢比我们一般道路好了太多了。那路上啊也不会随机的出现三宝，需要你紧急刹车。再来呢，就是 ABS 它的使用时机呢未必是速度很高的时候。基本上会用到 ABS 的时机点呢，也跟速度没有太大的关系哦。因为其实它只要在低摩擦力、路面湿滑、或者是很轻微的沙地啊 ，ABS 系统是非常有用的、哦。它可以在刹车的时候避免我们轮胎锁死哦。也就是说，当我们碰到啊路况不佳的时候，我们需要用到刹车的时候。也就是路面品质不佳的时候啊，我们还是可以非常放心的去使用我们的刹车，我们不用时时刻刻战战兢兢的去考虑说我们刹车要用到什么程度，我们只要发生危险的时候，我们就是大量的去使用刹车。那其实我们的考照制度不完整啊，也是我认为我们需要搭载 ABS 的原因哦，因为我们在考照的时候就没有学会刹车如何正确的运用哦，或者是缺乏一些防卫驾驶的观念哦，常常有车啊从路中间窜出来，变成我们需要去使用紧急刹车，这个时候 ABS 都是非常重要的。那希望大家看完这支影片啊，对 ABS 有初步的了解。如果喜欢这影片呢，请按喜欢、分享、订阅加铃铛，也非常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。我是阿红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